现在我们就开始放水吧。看一下，刚放水进来，地上就开始有水淌出来了。哇，这个水还挺大的嘞，直接估计就有1/3的水都淌到外面来了。这就是用户家一台洗衣机漏水了，漏了这么大的水，肯定是用不成了。用户已经是5、6天没有洗过衣服了，今天我就上门来看一下。好了，看来这个电路部分没有问题，只是管路部分有问题。咱们就放了一些水进去，然后呢，现在就把那个水脱水吧，把水脱出来了再说。这个问题我们要从进水这个位置开始检查，这个就是我们的维修思路。反正要从源头嘛，需要从源头来根治这个问题。这个已经是很明显了，不是洗衣机的下面漏水。我们就从进水这边来排查这个问题。好了，净水电池阀已经打开了，然后这个呢，这个洗衣机啊，和我们国产的普通的洗衣机它稍微有点差别，就是进水这里，咱们再试一下吧。我们看一下净水电池阀进去就是直接到了一个净水盒吧，它这里是有个盒子了，还是有漏水。我们这个漏水的地方呢，要慢慢的观察，究竟是从哪里漏来呢？我们看一下这个盒子，这个盒子呢，净水盒它是有上部分和下部分两个填在一起的，中间呢就是用打胶的方式把它填起来。但是呢，我们一直找不到漏点在哪里，只是知道这个方向漏了，所以我们用纸把它擦干净，看能否找到漏点。那个漏点是很小的，应该是一条很小的缝一样的。它在强大的这个水压力之下呢，就开始有漏出来了。我们把它擦干净了以后呢，好往里面倒一点502胶水，看一下能不能把它堵住啊。这个就是我的第一个维修方案。把纸擦干净就 OK 了，反正就是要打这些边边。好了，我们用502胶水往这个粘，就上下盖粘的这个地方呢，要打一圈啊，多打一下。反正多打一下还是可以的。这个打开了以后呢，咱们这个502就报废了。然后咱们在这里多打一点胶水吧，效果应该会好一点。好了，咱们想办法去找一个电吹风来吹一下吧，否则的话不知道找到什么时候就用电风扇吹一下，它就开了。但是呢，也不能太快。现在已经是差不多了，我们看一下，已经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以后呢，我们就要对它进行一次测试吧，看一下水还是堵住了没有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它这个进水口上面有一些洞，是不是水呢就从这个电池阀进来以后，然后就从这个洞里面喷出来，喷到我们那个盒子里面啊。这个就是净水，很多国产的都没有这个盒子，这个有点特别，当然是有，但是和这个不一样。我们现在是测试一下，大家看一下啊，慢慢的开水，现在没有看到漏，好像是不是好了嘞？哦，就是在那个角边上开始漏了，看到漏点了，现在终于那么清楚的看到了一个漏点。没有办法，我们用这个502是堵不住了，现在我们就用 AB 胶来吧。AB 胶呢，因为它这个时间比较长，一个 AB 胶就解决了，一共花了2块钱的502胶水和
4块钱的 AB 胶就把这台洗衣机漏水的故障修理好了。好了，明天呢我们就可以试水了。谢谢大家，再见了。